但是也因为没有病人，所以这所谓的一个背景的资料，它是干净的。台湾在这个疫苗上的一个研究哈，当然会因为没有病人而没有办法做这样实地场域的研究，但是也因为没有病人，所以这所谓的一个背景的资料，它是干净的，那反而可以更清楚的来看看这疫苗在里面的一个，就是抗体的一个成果。是不是能够达得到，而不会说是因为你打的有一些人是可能被怀疑是已经有染疫的，那到底它的抗体的结果是疫苗所形成的，那还是本来自然感染所形成的？